大家好，我是 Eddie。我现在在试一台这个 Ioniq 5N， 就是一个很特别的电动车，现代在今年上市的，但是它只有限量50台，明年会有新的配额。那这个车特别的是，它是台电动车，但是它有650匹马力，它0到100加速是3.4秒，它是一个前后双马达的电车，但这是一个性能版，挂一个 N 就是现代的运动品牌系列所以这个就是它表明了这是一个很特别的车款。怎么特别呢？第一个动力相当惊人这个650匹的动力，超跑等级，加速也是超跑等级4秒内。但它更厉害的是，它可以有这个赛道模式跟甩尾模式。那这个在一般道路上都没办法进行测试未来有机会在赛道上再做这方面的尝试但是它有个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在这个 N 模式之下他们自己原厂调教的，它有一个很棒的声浪它的声浪的名称呢叫做它可以单独叫出来，它叫做 N Active Sound Plus 基本上电车无声，你可以选 Ignition。开始有了听到没有？这个就是现代就是录制了自己的这个 WRC 4缸涡轮的越野赛车的声浪，然后呢，这个声浪在自动行驶的时候，它会根据这个转速会转速，电车没转速啦，但它模仿油车的转速，在速度增加的时候，模拟转速的时候，它会有声浪发生然后再来是它，我觉得特别厉害，要讲一个就是这个有手排模式就是操作的时候呢，进入 N 模式N 模式的时候呢，这时候 ESC 会有一点不会那么灵敏让你的动力输出可以好。然后仪表也会有一个这个 N 模式的这个仪表。再来就是它是自排，但它可以进入手还有拨片。电动车的拨片一般的设定都是回冲或者是弯配动，它这个时候呢应该没有回冲的设定了，就是纯动力。所以它可以变成这个拨片式的换挡那我在这几天开的时候发现很有趣的事情，就是拨片式的换挡呢，可以不换挡就变成在一档，然后它会有超转灯、警示灯叫你换下一档。然后这个换挡中间，手动换挡中间呢，也会有这个震动就是这个行驶的时候，这个换挡的时候，换挡的像油车一样的这个变速箱的换挡震动，一换二会震一下因为这是拨片这个很厉害，因为这是电车根本没有油车的东西，然后可以做到这个样子的表现。然后退档的时候也会因为像会抖一下我们现在就来试这个模式进一档好，来出发现场收音声浪6000转7000转叫你要换挡了8000转，然后换挡再换挡减速就会有音爆，退档手动退档还会车身还会再收一下对，要一档吹二档回火那这就是很特别的手动换挡模式。那更有趣的是呢，这个在我们讲慢速回来变成一档的时候呢，它这个指针所显示的这个怠速的时候，这个800转还会指针还会模拟的电子转速还会抖动，完全依照油车像我现在挂着一档还没换挡5500转进二档然后减速了，红灯了退档还会有一个阻力就是进一档踩刹车停下来，非常完整模拟了拨片式换挡的声浪加速换挡的抖动减速退档的抖动完全模仿油车，分毫不差因为你在开一个厂车，这是我觉得这个 N Active Sound 的这个很好的效果媲美油车，媲美你没有一台这样的油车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战斗机的声浪加速跟音爆非常的过瘾，非常的过瘾。
这个车以市价260几万来卖有这样的规格跟可以当成一个玩具的使用呢，真的是市场之福，爱车人之福。所以这就是我针对于这么万能的 Ioniq 5N 其中一个小小的声浪跟换挡模式的测试体验跟分享。那希望你们也能喜欢，跟我一样喜欢这样子的电动车很特别的设定。